今天我参观了宁东能源化工基地，我看到了采煤的机器，我们了解了中国的能源的发展成果。曾经以为西部是一个传统能源的代名词，但是来到的宁东，用时间证明清洁能源与生态保护可以兼得。导师说，要带我们用脚步照亮中国。这次参观宁东基地就是最好的实践。中国人真努力，没想到煤还能做成塑料和艺术。让我看到了中国在能源领域上的进一步突破，也让我对中国人能源产业的未来发展充满信心。我会把宁夏发展的经验带回我的祖国，作为中国绿色经验的国际传播者。